是你的，是我的，實在要去珍惜。嗱，12月7號呢個日子一定要珍惜啊！係關大家嘅事，關香港人嘅事，一定要出嚟投票。是你的，是我的，實在要去珍惜。記住，12月7號係我哋香港人重要嘅日子，一定要出去投票支持。是你的，是我的，大家都得益。記住，12月7號踴躍嚟投票啊！是你的，是我的，實在要珍惜。12月7號咧就一定要珍惜啊！關大家嘅事，關全香港人嘅事，一定要踴躍投票。是你的，是我的香港，大家記得12月7號去投票啦！